好，我们现在看另外一份资料，就是单纯挂号过去，就 aorist， 既然我们说它不一定是代表过去，那到底它代表什么呢？我们先介绍一个圣经上直接的例子，约翰一书二章十二到十四节，我们和合本的翻译是：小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好，所以写信我这边用一个粗底线来标示它。然后父老啊，我写信给你们。少年啊，我写信给你们。之后又再说一次：小子们啊，我们和合本翻译是：我曾写信给你们。父老啊，我曾写信给你们。少年人啊，我曾写信给你。好，我们先看和合本的修订，约翰一书二章这个十二节开始。好，我们看第一个，就是这个小子们啊，前面一连串都是用现在的这个中文翻译里面。到了第二个循环，这个小子们啊，就变成是我曾写信给你们。好，那么在和合本修订，他只是把小子改成孩子们，可是这个曾还是有保留，所以他也把翻译成过去。那其实我们再看信用爱，他就告诉我们二章十二节都是现在，孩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因罪借着他得到了赦免。好，这是十二节。那十三节也都一样，我们节省一点时间，十三节可以跳过去。回到了十四节，又一次出现小子们啊，这个时候和合本是我曾写给你们，那这个修订也是我曾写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父。可到了新汉语圣经，孩子们啊，我写信给你们，因为你们认识了父。和合本跟和合本修订就是曾，在新汉语一本曾就没有了。好，那我们看这个二章十四节。好，我写给你们孩子们啊，这个 agraphsa， 这是一个往昔号，郭教授的术语翻译是用加音，但这个动词变化表有点印象的话，好，看到一个这个加音号 epsilon， 就看到这个 ps， 所以表示它原来是 grapho 加上这个 sa， 已经变成不是 so， 是变成 sa。 如果是 grapso， 那么就是未来式，可现在有了一个加音记号 epsilon， 四位这个母音也变成 sa 而不是 o。 好，所以它应该就是一个单纯挂号过去。好，新王哎，中文翻译还是用第一简单过去。好，可是第一简单过去，或者说所谓单纯挂号过去，它不一定是代表过去，所以在这边就有点含混。新汉语圣经就认为说这个并不是代表过去了，它就不把这个曾翻译出来。那我们这边就问了一件事情，如果这个 aorist 是代表过去，所以我们翻译成曾，那是代表这个作者约翰写过两封信吗？或者应该这么说，当然还是上写了三封嘛，约翰一书二书三书，可是他写一书之前是不是已经还有另外一封，好像哥林多前书之前还有一封叫前信，是不是还有一封只是我们现在没有流传下来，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约翰一书以为是约翰一开始这是第一封，可是这一封里面的二章到了十四节的时候，约翰说他曾写给这些小子们。好，那他写了至少两封，是在这个之前还有一封吗？可是问题，近代的学者对于单纯过去已经有不同的看法，认为它不一定是过去，它可能就是一个很单纯的用法。好，我们就介绍那它可能是什么用法呢？我们先介绍一下，先看这边有一个图，这个是一个投手在丢棒球，那么背景是一个草地，可能是外野的草坪，也许这边后面看不太清楚，可能是树木，或者也许真的一个棒球场，可能是一个全垒打线前面的一个外野的一个围墙。好，所以背景是草地、外野的草坪，或者是一个围墙，或者是一个树木。可是前景好像一个舞台一样，那这个投手很显然是在前面嘛，是一个比较醒目的一个位置。可是他如果丢一个球丢到快要观众席的前面，所以这个球看起来特别大，表示他非常近了，所以我们称为近景。那我们讲这个是做什么呢？就是刚提到的这位 Porter， 这个 Stanley Porter 这位学者，他有一个看法，这是他在他写的新约希腊文的惯用语这本书，其实就是我们前面在那个中英对照里面也引用的，因为那边是我自己翻译，所以我并没有参考这个华神的中文的翻译的译法。那个英文是 Idioms of Greek New Testament。
Porter 在这本书里面，他说他不只是在介绍单纯过去了，他也把现在完成他一并的介绍，那是比较复杂，他也不是认为这是代表时间，而是他认为这是代表一种说话者对这个动作从某个角度去看待这个动作，所以那个称为 aspect, A-S-P-E-C-T。 好，不过这个不是我们简易入门特别要讲的，我这边只是稍微提一下。他说单纯过去就像我们前面提到，它是一个预设的一个时态，它是一个 default, 就是没有什么理由要加别的的话呢，就用它，所以它是一个很阳春的，所以称为单纯嘛。所以既然是单纯，所以它就是一个背景，它没有特殊再附加上它一个什么样的意义。好，可是现在式呢，它也不是代表它是现在，而是它代表前景。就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图，这个棒球投手在这边是前景。好，那可是它有一个完成式呢，它也不是代表时间上说已经完成，而是一个近景，哦，看起来离我们非常近。好，这个背景前景近景参右图。好，那波特他在这本新约希腊文的惯用语里面举了一个例子，罗马书五章一到二节。好，我们和合本书说，我们既因信称义，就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与神相合，我们借着他得以因信进入现在所站的这个恩典中。好，我们稍微看一下希望爱。好，这个罗马书五章一到二。好，所以第一个是 dikaiosentes, 这是一个分词，我还没有学到，不过我们借着希望爱的分析可以告诉我们，它是一个第一简单过去被动，所以它是被称义。好，所以这个被称义是一个单纯过去，所以它只是一个背景。好，所以被称义它是一个信徒的新的身份，所以我们因信称义，这是一个背景，然后呢我们就与神相合 Arene Echomen。 好，这边的 Arene Echomen, Echomen 这边有一个不同的抄本有不同的写法，不过并不影响它的时态，它都是现在的时态。我这边用时态还是一个比较迁就的说法，其实它未必代表时间了，我们这个例子就可以看得到。所以有平安 Arene 是平安， Echomen 是有，我们和本翻译成相合，所以相合现在是它作为一个前景，所以好像我们的背景就是已经发生的事，而且是一个非常基础的事实，我们因信而称为义的，称义之后好进一步会发生什么事呢，好像是比较显著的，我们就与神相合了。好，所以称义不只是代表我们不用低着头很羞愧，而且不但被宣判无罪释放，甚至我们还可以跟审判我们的主本来是作为仇敌的，现在与他相合，和好了，有和平了。好，这样还不够，我们又借着他因信得以进入现在所站的这个恩典中。好，我们再看下面这个进入 prosagogein, 这是 prosagogein, 它是一个取得，其实我们用英文比较好说啊，就是 access, 好，得到了什么样的门路 escapement, 它还是一样，还是跟刚刚那个 echo 是同一个动词，只是它现在的变化呢是一个第一完成的主动了。所以完成这个我们要很后面才会学到，可是现在新望既然帮我们分析好了，我们还是可以看这个例子。所以 Echomen 是这个不但是前面说称义这个背景，而且呢更进一步的，我们还有一个特权可以跟神相合，和好了，不但是这样，这个和好之后可是不代表关系非常热络啊，不只是和好，还有一个更显著的事情，非常令人要看的会不得不要注意的，就是一个近景推到我们的前面，与我们非常有切身关系的，就是得以因信得以进入现在所站的这个恩典中。好，所以这个进入其实严格来说是 have access, 有了这个门路。我们看信望爱提供的这个直译也许更生动一点，接着它我们因信有了路径。好，这个 prosagogein 它翻译成路径，可是这边其实它这边提供的翻译又是往前靠近或者取得。好，你想要更多一点资料的话，你先记得这个字是4318。好，这英文是 access, 这个 King James 把它翻译成 access, 所以有了这样的门道 access approach。 如果你想要说，诶，那这个字出现在圣经其他地方它是怎么翻译呢，也许你很好奇，你就可以选出现经文。好，出现次数不多。好，另外两处都是在以弗所书，
然后他记得他被一个灵感动，所以就得以进入，所以都是一个好像买了一个门票，你好像拿到了一个通行证，否则神住在人不能接近的光中，我们是不能够接近他的。可是现在呢，我们得以进入，找到了一个门路。我以后说三章十二节一样，在他里面就放胆无惧，笃信无疑的来到神面前啊，这个不是随便来的。在旧约的话，在至圣所，大祭司也只能一年进去一次，而且如果他有干犯神的圣洁的话，是会被当场击杀，很可怕的事。可现在呢，因为耶稣基督所成就的，我们可以放胆无惧，笃信无疑，来到神面前。耶稣为我们开了一条又新又活的路，我们走这条路就可以来到神的面前，祷告很快就可以跟神说话。可在按照旧约所表现出来神的圣洁公义，他对人的要求，到神面前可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好，那记得这个是我顺便提一下，我们使用这个信外4318。那么如果你想要有更多的材料，那你可以打一个 blueletterbible.org。 好，那这个这边你就打 G 代表 Greek 代表希腊文4318，那看它会出来什么。好，所以这边就有发音了，点下去会有人把这个音念出来。好，它也有些基本的材料，好，比如说这个 King James 把它翻译成 SS， 所以刚这边有个小字典，这个小字典其实跟刚刚新闻爱的提供的字典应该是同一个资料库来的，所以内容可能也差不多。好，可是呢有一本 Style 的这个希腊文词典，这边讲的就更多了，因为这本已经超过100年以上了，所以它已经没有版权了，所以这个网站就把它扫描下来的图档放在这边，让我们可以参考。所以如果你想要对这个字了解更多的话，有一些材料在这边，我们可以在网络上面可以免费的，就只要你有接网络就可以看得到。好，我们再回来看刚这个档案，所以现在变成一个有层次感的一段话了。我们看中文，我们会觉得这三件事情好像差不多，但如果你仔细的读，你读出它的味道出来，大概你也可以能够体会到保罗有这样子的层次的区别。可是如果在希腊文的话，它的时态本身很容易就让你看到它是有区别的，加上这个分词本身也会带来区别。好，所以好像称义是在背景，然后呢这个与神相合是前景，可是好像它这边要更强调的是，我们现在有了一个门路，有一个路径可以进入到恩典里面，而且在恩典里面我们是站住了，我们可以停留在这个恩典上，我们不只是进入之后，也许你很快好像有点心虚有点害怕，你进去了很快就跑出来，那这也是一种进入。可是现在我们得到的门路，这个路径进入是一旦进入了就站在这个恩典当中，可以长久的与神继续的相交亲近。好，所以我最后有一句话，我说这也是一个读希腊文圣经像是看立体电视的例子。好，这就是我们第一个单元第零课的简介的时候就提到，我们读中文和合本像是开黑白电视的话，那么读希腊文圣经会让你觉得看在看高画质电视，甚至是彩色电视，甚至是立体电视。好，我们单纯挂号过去，我们先介绍到这里。